哥，老顾出车祸了，快，咱俩去趟医院。我现在要去沈山，咱表叔得流感住院了，我得去看看。流感这种小毛病，你还用得上4、5个小时跑省城吗？打电话不就行了？咱表叔现在是大老板，难得咱家有这人脉，我这不趁机抖动抖动啊？咱跟人差距那么大，平时也没啥交往，算啥人脉呀？呀，你懂啥呀？哎，咱俩开的饭店，现在房租还差钱呢，我正好找表叔帮帮忙。那你去吧，我去看老顾。死脑筋！哎，表叔啊，我是小智啊，听说您病了，我这赶紧从老家过来看您。哎，您是哪个病房呀？啊，我出院了。哎，这么快就出院了？那我去您家看望你吧，我这带了不少东西从老家。那个，我这还有事儿呢，要不啊？你有事再给叔打电话啊，我先挂。哎，表叔。谁呀？哎，没事，不重要。这么快回来了，见着表叔了？见着了，这当然见着了。表叔还带我去他家呢，做一大桌子菜。表叔还是要借我钱呢。那挺好的，正好房东也打电话催了，让3天之内得回复。我给老顾送饭，你去吗？改天吧，你不说没啥事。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。哥，付饭合同我签好了，你看没问题，把字儿也签了吧。签好了？你哪来的钱呀？不会我老顾借的吧？老顾一小学退休老师哪有那么多钱啊？那是钱是啊。这不巧了吗？咱那房东啊，刚好是老顾的学生，去医院看老顾的时候碰见了。人看老顾的面子上，可以让咱们半年一付，这样就不用借钱了。老顾面子这么值钱呢？切！哎，这是运气好撞上了，那咱俩不是还是得攒钱付下半年房租吗？表叔这关系啊，咱们还是得好好维护。哎，都是咱家人脉。哥，不是说有个有钱亲戚这就叫人脉，同等条件下能够提供互相利益交换，这才叫人脉。那咱能给人提供啥？咱还是得靠自己。